不行，这个还得吹横风。哥们不慌来哈，不慌来，就吹风哈，上起来，旁边走一点，羊不要动啊哈，我们在吹风那个船工。哎，上。哎，好大风！不行！不行！快不要怕！不来！好大风哦！大条！来！这个风太大了，这风！哎！不要踩地板啊！滑的狗不踩地板啊！慢点滑哟！滑慢的。后面还有啊！后面还有两个。这个风太大了啊！滑呀！不给我们混的哦！滑的个，喊一下！这太一个人太重了。两个杯子泡水，你看你杯子下去，哪个看哪有搞死了，就杯子上面喝你。好的，好的，好。1984年，庄稼还没收割完，女儿躺在我怀里，睡得那么甜。今晚的露天电影时间去看棋子厅，它太圆了，路费贵。修缝纫机的踏板，明天我要去邻居家再见。眼前孩子哭了一整天呐，闹着要吃饼干。蓝色的迪卡上衣通往心灵村，蹲在池塘边上，给了自己2拳。这是我父亲日记里的文字，这是他的青春留下来的散文诗。10年后看着泪流不止。他不能写信，他现在写信是过去了不了。1994年，庄稼早已收割完，我的老母亲去年离开了。马尾辫跑进了校园，可是她最近又
拜，拜拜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